我们来修台丰田的小霸王。哇，个台冇使昂噶，对唔係冇曾見過名車。这台车呢是发动机异响，我们来听一下它是怎么响的。我们打开这个盖子，很明显里面有异响，盖上就听不到了。然后我们一拿开就听到，盖上就没有了。这是正时链条或者 VVT 人的声音。丰田系列的2GR、3GR 和5GR 都有这个通病，这个异响一般在30-40万公里以后出现。我们现在拆下来检查链条和液压顶，我们看到这个液压顶有泄压的状况，这种问题我们更换一套正时修理包就能搞定。但是要检查好这个 VVT 人有没有泄压和松动。我们的师傅已经把发动机装上去了，现在我们来听一下它那个声音，看还有没有。我们把那个盖子扭开听一下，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听到前面的那个声音了，这个是一个正常的气门的声音，因为刚刚启动。现在热车了之后，我们再来听一下，现在已经一点响声都没有了。现在我们扭开听一下，现在已经没有听到之前的那个响声了。点赞关注一下，带你看更多的丰田汽车案例。